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球哥的影片。赛季在变，球哥的毒奶精神永远不变。今天的影片开始之前，球哥想先对影片的主角威斯布鲁克郑重道歉。我错了，我不应该把你放到最让人失望的名单中。不过或许一定程度上，威少爷也要感谢我的毒奶。没错，今天球哥就要说一说强势复苏的三双机器拉塞尔、威斯布鲁克。作为联盟公认的三双怪物，威斯布鲁克的全能属性是所有球迷有目共睹的。什么？你还不知道？没关系，球哥整理了一份数据，保证你一看就明白。这是一张国外的数据统计网站整理的 NBA 球员三双次数统计表。我们可以看到，第一名就是以全面著称的传奇球员奥斯卡·罗伯特森，三双次数达到了惊人的181次。第二名就是我们的威斯布鲁克，三双次数达到了157次。更夸张的是，本赛季在代表奇才出战的33场比赛里，威少已经拿到了13次三双。按照这个速度计算，用不了一个赛季他就能荣登 NBA 三双榜第一了。考虑到威少的身高仅仅只有1米91，这样的数据属实有些离谱。但是威斯布鲁克的三双和老前辈比略有不同，这一点相信大家也是有目共睹。以下画面可都是真实发生的，可不要说球哥故意黑威少。看完这几个画面，球哥真的不得不拍手叫绝啊！中距离机会，空位三分，我看在九助攻的威少眼里，这些都是不存在的。任何影响他拿三双的机会都不是合理的出手选择。也难怪球迷们长期以来口口相传这么一句顺口溜：九板威少最积极，九助威少最无私，九分威少赛乔丹。老实说，球哥如果是教练，早就把他按在替补席上了，可惜我不是。不过人在做天在看，数据不会说谎。威少这种为了个人数据伤害球队的打法，也是让他在带队方面一直无法取得突破。无论是杜兰特离开后独自率领雷霆，还是后来与哈登搭档，都没有带领球队取得实质性的突破。等一下，威少开始疯狂三双就是从杜兰特离开的16-17赛季开始的吧？这样说起来，他居然只用了5个赛季就达成了历史第一三双的成就，我好像发现了什么不得了的事情。就这还说威斯布鲁克不是刷子？这种对三双的痴迷程度，分明就是把 NBA 当成 2K 的打吧。不过本期影片球哥的目的可不是给威少开会，虽然他经常刷数据，但是讲到底也需要有能力才能刷出漂亮的数据。就像追梦格林的经典三单，可不是谁都能做到的。威少能连续多个赛季打出场均三双的成绩，也是需要很强的个人能力。这种极强的个人能力，很多时候也是能够帮助球队走出困境。就比如最近强势复苏的威少，带领着奇才终于走上了冲击季后赛的正轨。他在最近的几场比赛中，便是场均可以贡献31.5分、11篮板、13助攻，带领球队奋起直追，距离东部前十只差2.5个胜场差了。虽然战绩方面并没有很亮眼，但是对比赛季初奇才一烂到底的表现，已经是很大的飞跃了，并且趋势还挺猛，这和威少的复苏有很大关系。这时候球哥相信一定会出现一些不和谐的声音，有人可能会说威少靠身体打球下滑是在所难免，赛季初的他才是常态，现在只不过是状态来了而已，很快就不行了。要知道，对于威少来说，即使是上赛季这样公认的失败赛季，他也依旧可以场均贡献27.2分，整体表现依旧符合明星水平。但是到了本赛季，明明队友从 MVP 级别的持球手哈登换成了可以适配威少打无球的比尔，他的数据却迎来了一定的下滑，场均却只能得到21.8分。的确，得分手上，威少的确是有很大程度的下滑。但是球哥认为事情并不是那么简单。首先，虽然威少得分下滑严重，但是篮板和助攻的数据表现却是有所上升的。篮板从上赛季的场均 7.9 上升到如今的场均 9.6， 助攻从上赛季的场均 7.0 上升到如今的场均 10.2。
而且他的得分有所下滑，和使用率也有很大关系。由于威少上赛季的后场搭档是哈登，所以很容易会给我们一种威少是二当家的错觉。但是数据显示，哈登上赛季在火箭的使用率是 36.6%， 而威少呢，他的使用率达到了 34.4%。 作为对比，本赛季威少的搭档比尔的使用率为 34.9%， 威少则是 31.6%。 什么概念呢？威少在火箭的战术定位并不比哈登低多少，并且二人的战术定位更高。而在奇才，我们可以看出球队对双枪的依赖程度是不及火箭的。就从使用率来说，威少的战术定位出现了一定的下滑，因此球权其实是减少的。加上上场时间的减少，也就不难理解为什么得分会下滑这么多了。这么看的话，其实威少本赛季表现算是优秀了，毕竟在战术地位和出场时间都下降的情况下，他的篮板和助攻都有所上升。这其实也是威少变相影响比赛的方式，通过更多的篮板和传导球来对球队的攻防两端产生影响，减少个人进攻在比赛中的频次，这在一定程度上也减少了身体素质下滑带来的影响。参考罗斯，球哥认为这是一个相当不错的选择。不过我知道这时候一定有人会说，得分篮板上升了也有可能是威少刷出来的呀。球哥觉得可以这样想，前面已经说过，球哥不否认威少是个刷子，甚至数据显示他刷得很厉害。老话说得好，江山易改，本性难移。我不敢说威少本赛季的数据没有刷的成分在里面，毕竟也有很多 YouTuber 做出视频指出威少刷数据的证据。但是你想一下，在发现自己得分不行的时候，威少把刷的重点转移到篮板和助攻上，并且有了数据上的提升，这其实未尝不是一件好事。做擅长的事情总比做不擅长的事情好，对吧？这其实也可以理解为威少的一次转型，他正在慢慢契合新的球队、新的体系，并且这样的选择也可以改善他的竞技水准，延长他的职业生涯。就像上面说的那样，威少得分下滑离不开球权和战术地位的下降，他的出手次数从和上赛季的场均 22.5 次下滑到本赛季的场均 18.9 次，三分命中率却从 25.9% 上升到了 32.1%， 而且每晚比上赛季多出手 0.5 次三分球，可以说投射是有所进步的。但是他的罚球命中率却从上赛季的 76.3% 下滑到 59.8%，这对于一名威少这样级别的球员来说显然是不可接受的，甚至让人有些匪夷所思。因此球哥认为威少整体表现其实是维持了上个赛季的水准的，并没有出现赛季初所说的下滑严重，这一点确实是球哥草率了。但是威少还没有做到能力范围内的最好，他还可以继续提高自己的罚球命中率，利用好每次战胜罚球线的机会，得分上双将变得更简单，这样才有更多精力去刷其他数据吗？以上就是本期球学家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你喜欢球哥的影片，就请点点订阅。要想看球不糊涂，订阅球哥不含糊。